打了4、5年球，想改动作没有头绪，先改你握拍，然后再改击球点就行了，绝对能改出来。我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兄弟们，当你一个动作不对的时候，我想告诉你的是，你的握拍一定不对，而握拍不对对应的击球点也不对。一个错误的握拍却能打正球，就说明你击球点一定不对。记住这个理论。我希望所有的教练员们，我经常给我线下的教练员们说这句话，别急着给球员改动作，先看他握拍握的对不对，再看击球点对不对，你就能改过来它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不同身体位置所对应的握拍啊。当一个人能用苍蝇拍并且打正的时候，说明这个点是哪？是身前的点，很前的点，很前的点。这里是用苍蝇拍能打正的地儿，羽毛球没有这么前的点，因为你往上打的话，你想发力的话就得撅手腕，好，那也就是说这里的握拍是什么样的呢？哎，就应该是标准的虎口对准拍框内侧的这种握拍。所以说错误的握拍对应了错误的击球点，导致你动作改不过来，那么你所做的就是拍打式的发力。任何球都是。当你把握拍先握对的时候，你现在就要做正确的击球点了。也就是说，你在之前苍蝇拍的位置，现在球拍应该都是正不了的，应该球会往左边削，你还得把它再往高移。当你握拍和击球点都对的时候，你就瞎挥，它也就很快能打成一个正确的动作了。因为至少你已经握拍和击球点都对了，你的身体都会把你往正确的动作上去引导，明白吗？而恰恰是什么呢？球友们不好迈过这一关，因为这一关不舒服。我线下这次集训班有个小姐姐，我还专门找了一个大哥在她旁边看着。那小姐姐感觉啊，在这里击球啊，我这里击球我都感觉到我后脑勺了。我说旁边那大哥，你帮他看着，你告诉他现在这击球点在哪，还在身前呢。就你要知道，这么你看你们学一下我的样子，你信不信你对着镜头你都学不出来？因为你在镜头里看到的是我这拍的在我前面，可是你要看我头抬的角度，你们谁打球仰头仰到这个程度？也就是说，当你想学一个人打球的时候，你看到我的击球点在这里了，可是你学出来是这里，知道吗？因为你不想头抬那么多，抬那么多你觉得很难。当这个球在很高的地方的时候呢，你跟球之间的距离感又会丧失的很严重。你喜欢把它放在前面打，因为前面这个球你好打着，好参照，打到的成功率高，不容易打呲。所以新手总喜欢把点往前放，并且配上苍蝇拍，因为你不用苍蝇拍根本打不正。不同的位置都是对应着不同的握拍，身前位对应的就是苍蝇拍，所以你握成苍蝇拍是必然。你想要改正握拍，就得先改正击球点。你想调整动作，你就得迈出别人迈不出来的这一步。如果真的打发力或学羽毛球那么简单，遍地都是高手，对不对？也就是说，你每想改一个东西，它都会颠覆你之前的认知。比如说，你把球放在一个你认为很难受的位置，那么这也有很多我线下成人班的学员啊，他们在来的时候都是苍蝇拍的发力，他们就坐在旁边看现场，他们都是苍蝇拍的发力，他们都在身前打。我现在把点改过来之后，把握拍和击球点改过来之后，我现在就都问他们，如果这个球还在你前面，你会打吗？不会了，他们要怎么办？要变成苍蝇拍拍打发力，他们已经都不会做原来的动作，因为他的握拍和击球点对了。任何一个技术都一样。你们想知道就不同球的位置准确的握拍和你人的样子，你是要完全效仿。至少什么叫完全效仿？我头抬这么多，你头抬这么点，咱俩能是一个击球点吗？就我教球见到这种人，这种球友啊太多了。刘教练，你在哪儿击球？我在这儿击球。哦，在那儿击，好，我也把它放到那儿。他一做出来，这儿，这是他理解的我的动作做出来的样子。在他的想象中，他以为他是这样。
实际它是这样。刘教练，你架拍架多高啊？我架这么高。哎，你看你也没有抬得完全平，稍微低了点啊。我也像你那样架，我也是有点低啊，我也觉得我抬挺高的呀。就在他的认知里，他抬到这儿已经是这样，知道吗？所以说你要知道，你要学一个动作，你至少得看出来角度都不舒服，每改一个动作都不舒服。如果你舒舒服服就能改过来，那说明你早改过来了。你需要的是什么？稳。你需要的是强行介入。